在花果山的水高王，闹地府闹天顶水钱强，好胆量身体勇，个性又坚强。头脑面捷，脚手灵活，武艺又精通，行玉风，拍剑棍，赶走害灵王。水喷喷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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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就是这天大圣孙悟空哟。握着一支的神臂棍，脚踏着七彩的棍头云，斩妖开的山魔棍，逼真面休困。谁人不知我就是活泼的老孙，为正义当西奔。爽快笑文文，水喷喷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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就是勇敢的正义军呀！手拿着一支的金刚棒，练成着铁汉的金刚功，自由行真轻松，追求着美梦。无人会知阮为着啥物事项，为正义往西东。随着阮主人，水喷喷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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就是快乐的出家人哟。